江苏的鲫鱼到底是钓底还是打浮？给我钓懵了。走。哎，你好。哎，你好，你好。你是这堂老板是吧？那个今天是鲫鱼场是吗？对。放的江苏几啊？苏北鲫。苏北鲫啊？对。放了多少斤呢？5000斤。放5000斤。今天报了多少个人呢？目前有50来个人吧。50多个人了。还有票是吧？有。那个多少钱票啊？498。这个你的这个鱼让不让拿走？可以拿，但是要拿全部拿走。啊，全拿走？要不然你全部归我。我挑几个大的不行吗？那不行是吧？对，不可以的。一会儿抽号抽哪儿坐哪儿是吧？对，抽哪坐哪，不可以换位。不能换，就是一定坐死。对，一批不坐死。好了，给你买票啊！来，好嘞，江苏第一场鲫鱼啊，咱们刚到，不太了解情况，直接啊，鲫鱼散炮，498的场，开4斤散炮啊。这个天呢，我怀疑啊，这鱼肯定是离底，咱赤尾青给它多加点，就加2包赤尾青，让这个虾呀给它炸得满天都是，看能不能给鱼抽起来。如果能给它抽起来，那咱今天就发财了啊！一包里头1盖6合香，鲫鱼味型必须得炸啊！给它来点所剩无几，增加点甜味儿，就这些吧。这个维生素药酒莴苣，鱼来了不走，还是1/3瓶，1比0.5的水。好，加进去。OK， 好，散炮让它反省10分钟，开块红橙，一拉板的雕虫小技，来1杯，直接啊，咱就加3杯水，搅拌均匀。好，直接分出来一块，把虫给它揉进去。OK， 这个场啊，线杆4.5米，那鲫鱼一般都溜边啊，咱直接啊开杆15H 的3:3的浮杖。然后主线2.0 0.2大力马飞科9号锈，然后浮漂啊还是用咱们这个 F22的1号10铅3.1克啊，我调的6目，万一要是离底了，咱就是这个调6目，调离底也行啊，调的稍微高一点，掉底了也没问题啊，就这么干了啊。咱抽了个22号啊，哎呀妈呀，哎呀，走我一身汗呐，今天爆坑了啊，整个马源，哎呀，看看咋样吧。基本上都开3:3的杆子是吧？大哥开多长的杆子？3。啊，3:3啊。好 ，OK， 我也开3:3。填散炮，散炮填满，干！开干了。哦，出发吧，伟大的钓手！我怎么每回都后反劲呢？你知道吗？别人都开了，我才反应过来。你们抽我也抽，你们抽我也抽。我靠，怎么都不掉啊？光抽窝啊！兄弟们掉吧，涨水了。不是，关键你们不掉，我也不敢掉啊。大家都不掉啊，抽了10多分钟的窝子了，还抽呢。他们不掉，我也不敢掉啊。好家伙，看试一杆吧，看啥情况。我不掉底了，所有人都掉底没口，我直接掉离底。来货，一尾有效。哎呀我，鱼还是没在底下啊。咱们直接钓离底是对的啊，大家都没上鱼，咱们上了一条，有1就有2啊，2尾有效，哎，就得打频率啊，定在这个层打。3个来货，咦，好家伙，来货，都是接口，鱼啊还挺高，但是这个鱼啊，个保个都是接，就没有底下，说明这鱼还是不在底下。现在这鱼就不能等。
鱼群没来，不是很快。看，鱼啊，口不是太好，今天人太多了，直接钓3.6的，换胶丝线。来货！我靠，这鱼起这么高啊！好像这鱼还是在上头啊，再下来点儿，打浅一点试，看看有没有啊。来货，小样的，哪里跑？哎呀，换上胶丝线啊，稍微好一点。我磕了10多条啊。这个鱼啊就没有动静了，全场都没口，那必须得想办法了。我准备换个细线打飞超，这鱼不适合磕啊，今天人太多了。咦，毛一个，嘴里一个钩，好家伙，吃一个毛一个，先把嘴里的给你卸了。来嚯，那换个10拉0，10拉06，拉小饵带小散炮。我准备打飞超啊，换小线组，慢慢钓。来货，飞超 ，OK， 还得是打飞超啊，小细线。来货，飞超它。哎呀，没整起来啊，不好意思，这条还有点大，这条还有点大，那也得这么干呢，坚持，嚯，你看看，全是接口。全是接口，啊！哎，干它吧，稳稳当当钓。你上个标啊，上个标一个。哎呀，咱现在钓了有30多条啊！今天呢，来江苏。第一场鲫鱼上来就给我弄个下马威啊，全场没口啊，全场憋锅。咱钓了30条，我估计应该都是前3名了。没事，下一场一定好，坚持就是胜利。继续留言，继续干。